这个723这个动车撞了，这个大灾难都发生这好几天了。那么我们也就到今天呢才能放这个马后炮啊。然后我们的编导跟我讲说，做这个节目啊，你千万不要笑，说是因为现在啊这个群情激愤呐，说你要是敢这个笑是吧，这个全国人民的唾沫星子都得把你给淹了。但是呢，我还得实话实说，我看到他给我找的这个材料当中的某一处啊，我确实是被这个逗笑了，我确实是给逗乐了，所以我可以给大家看看，就说这个铁道部新闻发言人呐，我发现呢跟主持人一样，他不好当，而且都成了网络流行语。你看啊，这个新闻发布会上，记者问，不是开始说把那个车头给掩埋了吗？有人说你是毁车灭镜，对吧？好，发言人，记者问车体为何会被掩埋？铁道部新闻发言人王永平回答，这么大的事故，我们不可能掩盖真相。事故现场有泥潭，救援不方便，就把车头埋在里面，填满泥潭。至于你信不信，反正我是信了。对不起啊。然后还有，这都是网络流行语啊。某个记者讲说，你们已经宣布现场没有活着的人的情况之下，已对车进行拆解的情况之下，为什么还会发现一个活着的生命？就那个小女孩，这是一个奇迹，对吧？铁道部新闻发言人王永平说，这是一个奇迹。你说为什么？我只能回答你，这样的事情就是发生了。我们确实在后来的当中发现一个活着的女孩，事情就是这么样。这是一个，你再看看一个照片，这个流行语啊，网友们，至于你信不信？我反正信了。哎，我感觉这是毛体啊，这字是吗？对，有点。哎，这是一个奇迹，会变成今年的年度语言。今年的热门话，因为它不仅是概括了这个拯救了这个小女孩，也概括了整个这个事情，包括它今后会发展的情况。但是作为我觉得就是说，他个发言人呐，就跟我们主持人一样啊，有时候说话。他这个张口结舌或者哑口无言，不完全是他呀，是他后边的人不知道该怎么说呀。我看了那段视频，还真的很难拿捏他这个王永平先生这个面部表情，的确他还真的不是以前我们传统官员那种很凶，很就是说很一个官脸，他还是做的，我觉得还是比较无辜的一种表情，可是非常的让你。就看了我知道你这种想笑，因为他说出来非常无辜的表情，说出来的话是我马上感觉我怎么就不信呢？他在那对，但是他确实问了你信不信之后还停顿了，好像2-3秒钟。然后我以后主持节目可以吸取这种语言风格，你们信不信吧？反正我是信了。因为从常识来讲，你想一个车头啊，如果他是在一个现场就是说他是有泥潭的话。为什么就不能把它那么多重型的吊车在那儿？为什么就不能把它调走呢？你要保护原物嘛，这是一个以后追踪调查的一个非常重要的物件，对吧？把它埋在车里有什么？埋在泥潭里方便清理，这完全从常识上是有悖于常理的。我跟你讲，曾经在我们节目里多次对高铁唱赞歌的徐子东老师，今天为了谈这个节目啊，表现出强烈的责任感，专程从上海飞过来。而且呢，他这一路基本上是倾听了一下全国人民一路上的心声，是吗？这大概正好碰巧了吧，反正上海的出租车司机就一路很短的一段路在帮我分析这个，就是那个10来分钟会发生什么事情，就是前面的车停下来，后面车为什么撞上去，他都一路做一个逻辑分析。飞机上坐在我旁边的人是因为他刚刚从北京到上海，在蚌埠4个小时，他的高铁在那里堵住了4个小时，所以他回来就坐飞机了，也跟我议论一番。北京的出租车司机也在跟我分析这个事，所以基本上现在全国人民，甚至可以说全世界，没错，都在关心这个10来分钟发生了什么事情。你说的很对，全世界的声音咱们也听一下。纽约时报，其实纽约时报引用的也是中国的微博啊。我觉得这话说的很好，我早就想跟他们说了，就是说。中国，请停下你飞奔的脚步，等一等你的人民，等一等你的灵魂，等一等你的道德，等一等你的良知，不要让列车脱轨，不要让桥梁坍塌，不要让道路成为陷阱，不要让房屋成为废墟。慢点走，让每一个生命都享有自由和尊严。
每一个个体都不应该被这个时代抛弃。对，哎，这个是我想起来有一个很有名的一个非洲人的故事，就是说有3个外国人到非洲的旷野里边去，有集市，一个欧洲人，一个美国人，一个中国人，跟着这个当地的向导日夜兼程赶路。结果呢，这个向导，非洲向导呢，每过一阵儿他就要停下来，他说我要解个手啊，一会儿吹吹哨溜一溜，坐在路边等着不走。这3个外国人就急得要死，就来一起追问他，说你怎么还不走？然后他说不能走得太快啊，我们要等一等我们的灵魂呢，我们的灵魂追不上啊。就这是一个就是速度的悖论。怎么叫欲速则不达？这个事情，我觉得为什么全世界关注，确实是很长一段时间有很多人对中国的高速发展，既表示钦佩，在钦佩的同时有担忧。哎，对，这个世界日评的这个美国这个《纽约时报》的评论员嘛，他那个 Tom Friedman 很多年以前在访问印度之后，就对中印有一个比较，就是用高速公路来做的比喻。他就是说，印度的发展脚步慢，但是它可能像一个就是一个路坑坑洼洼的破路，它走得很慢，摇摇摆摆，可能就走在中国的后面。中国呢是一马平川的。非常现代化的高速路，但是你不知道在这样的高速下，它到底会走向何方，在什么时候会不会突然出事儿？他这个事情，他真是5、6年前说的。你现在啊，真的是打回到这个几十年前了。你说这个高铁啊，现在它不敢开那么快了，都降速了，都降速，说什么350啊、300都降速。现在说是这个记者报道都提醒，就是发生之后7月25号又停电了嘛。又有这电的这个故障，现在这个我看这新闻，记者提醒搭乘高铁要带着扇子，要带着驱蚊水就跟摇着芭蕉扇，跟坐当年的火车差不多了。不过我觉得国外我看了一下那个海外各种报纸的这个评论，我觉得他们是把这个事情当做一个象征、一个符号来看。他们呢对中国的高速度呢有点害怕。我说钦佩是其次，主要还是害怕不喜欢。就这个事情呢发表他们的看法。因此呢，我觉得就我们自己中国人自己来说，要非常警惕第2次大跃进。但是海外的这些评论啊，仅供参考。我自己觉得，我有个看法，我高铁说过它好。在香港的时候，我也预言过它会出事情，对不对？我叫大仙儿啊！这个不是预言了，我就是说，假如出事情，我们也不奇怪。但是我总觉得在这个时候，中国人应该支持高铁。我有一个想法，我觉得支持高铁的方法不是盲目的叫好，不是隐瞒真相，不是大干快上。个人不同的有自己支持高铁的方法。比方说，在我看来，传媒支持高铁的最好的方法就是追下去，就是追新闻，就是所有高铁可能产生的问题，传媒有责任把它挖出来，这是对高铁对国家利益的最大的维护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还有我再有个建议做法，我们的领导干部从上到下应该多坐高铁，带头坐高铁。我们的人民也应该支持。为什么？我们的人民应该跟着我们的领导干部一起做，大家就安全了，对吗？是吧？特级保护嘛。不是这个，我跟你讲啊，徐老师刚才讲这个话，这现场有一个游荡的人啊，就不是一个记者，他在现场看了很多情况，他后来啊引用了一段话。他说见到凤凰卫视一个记者，我想找我们凤凰哪个记者在现场。他说他旁听到凤凰卫视记者正在录制现场新闻，他觉得这段话说的挺好，我也可以给大家念一念。他说呀，那个主持人声音并不洪亮，但是讲的话却句句震撼人心，像是在说我哈，就是说衣食住，就说我们凤凰当时现场的记者讲，衣食住行已经受到全面威胁的中国人，我对这句话很有感受。衣食住行已经受到全面威胁的中国人，难道还是要这样不明不白地接受所谓命运的安排吗？以雷电这个理由来搪塞事故发生的原因，未免太过草率。事故发生的时候我们不能预知，但是起码我们要还群众一个清清楚楚的真相。